干蒸汽除水个方法。首先用白醋或者柠檬酸勾兑水比例是1:1，把白醋倒进水里，可用净水管搅匀一下。好，可以把净水管放在里面，喷头取下来，对着水，对着容器开机，把调频器调最大，往右调最大，喷出来的水可以倒回桶里面循环的转动。出水垢的时间定在5到8分钟。